国师预言，未来10年将有祸国灾星投生到江家。这10年，江家若生男，则无碍；若生女，定要将此女千刀万剐，方能保大眼太平。我出生时，锦衣卫头领捧着托盘在院前等候。托盘左边是非石处打造的最锋利的鱼片刀，托盘右边是一枚长命锁。大夫人，你可看清楚了，是福是祸？是福。头领犹不相信，看向一旁的工人。老嬷嬷捏紧袖子里的金元宝，应道：“恭喜江大人，喜得共子。”锦衣卫头领留下那枚长命锁，带队回宫复命。谢国师听说江将军小妾生下的是男婴，连呼不可能。佛诞日在护国寺上香，臣曾偶遇江家姨娘，她肚子圆圆如平坡果一般，怀的分明是女娃。国师，你是在质疑我对陛下的忠心？沈头领对陛下的忠心，天地可见。本国师岂会质疑？只是，沈头领可曾亲自检查过那婴孩？不曾。刚出生的孩子脆弱，自己的杀孽重，若是冲撞了那孩子，只怕没法同江大将军交代。可这份谨慎，此时就成了谢思弟攻他渎职的证据。一同前去的嬷嬷亲眼看着孩子出生的，就算嬷嬷会被买通，可江大夫人呢？大家都知道，江大夫人是个爱吃醋的。大将军的这个妾，若不是有了身孕，根本进不了将军府的大门。大夫人3年筹生了个女儿，膝下至今无子。如今小妾先生出儿子，将军府只怕要让一个妾生子继承。若真生的女儿，江大夫人怎么可能帮忙隐瞒？端坐在光影暗处的君王被彻底说服。思面啊，你擅长推荐，看运象到底不是你专业。便是后宫中也有原度嫔妃生出皇子，江家忠心耿耿，你不该这般多疑。是，臣多虑了。他没有多虑，我确实是个女儿身。锦衣卫走后，江家立刻张灯结彩庆贺，请族老登门，在族谱上写下我的名字江玉，我爹江大将军亲自起的名字。我娘周姨娘也母凭子贵，从嫔妾变成了贵妾。入族谱仪式尚未结束，我突然在江大将军怀里尿了。他刚得一个儿子，还在新鲜中，当即自告奋勇替我换尿布。在揭开襁褓的那一刹，他的脸变得比我的尿还臭。当晚主院中，我爹和戴夫人发生了争吵。你胆子大得很，这样的主意也敢拿？谢思明正愁找不到我江家的把柄，你就给他送这么大一个把柄。你前些日子还放言要发卖周熙，今日是被下了降头吗？留下这么大一个祸患，你就是想跟我作对，也不该拿这件事下手。他现在成了江家庶长子，对你这个郑夫人有什么好处？你的聪明劲儿都用到什么地方了？江大将军越说越气，若非他不打女人，都想给大夫人几军棍了。大夫人没有同他辩论，等江大将军停下来喝冷茶润喉时，你说的我都清楚，死一个妾生的女儿本不是什么大事。可他们要将他千刀万剐，那鱼片刀锋利的冒寒光，他看着都疼。他是被家里养的骄纵，可他不是没人性。看到周熙满脸绝望，他鬼使神差的就往现场监督的老工人手里塞了一锭金元宝。大夫人两眼楚楚的看向江大将军，夫君，如今怎么办？大将军到嘴边的话几次生生咽了回去。守住江玉女儿身的秘密，把她当做我的长子教养。万一他真的是灾星，祸害了大眼，有江家军一日，我就不会让大眼乱起来。我活了下来，成了大将军的庶长子。在我的记忆里，戴夫人和我娘斗得很厉害。戴夫人出身高贵，是书香世家的高门嫡女，可她只有一个女儿，没儿子。我娘是罪臣之后，身份比不上戴夫人，可她是我爹的白月光，还有我这个庶长子。他们二人斗起来可以说是旗鼓相当，到处都是他们的战场。可能前脚还在一起摸叶子牌，后脚就阴阳怪气戳起对方痛脚来。和我温柔的娘比起来，戴夫人很凶，会挑高了眉毛骂人，我很害怕她。但我很喜欢大姐姐，大姐姐偷偷给我吃好吃的点心，教我写字，给我做香囊。我也偷偷帮大姐姐买苏州来的胭脂，采新鲜的荷花，藏下戴夫人不许她养的小八狗。好几次都差点被娘亲发现，还好我机灵，被我遮掩过去了。6岁那年，我被祖父抓去教场扎马步，除了我，身边还有10几个小男孩，都是江家旁系的子孙。江家是武将传家，江家儿郎将来都要上战场的。6、7岁，正是你们刻苦打基础的时候。烈日下，三叔一边监督我们，一边训话。扎马步太苦了，我日日回府后和娘亲诉苦，求他去跟我爹说好话，帮我告假。娘亲都拒绝了我。终于有一日，我看着三叔来回踱步的身影，眼珠子转了转，翻着白眼就假装晕了过去。假晕过去之后，三叔扛着我回将军府，一路颠簸，我开始犯困，犯着犯着就真的睡了过去。再醒来是在娘亲的竹院，鼻尖是好闻的茉莉熏香，我应该是躺在娘亲的床上。睁开眼，入目果然是熟悉的床帐。我还没来得及为躲过今日训练欢喜，就听到戴夫人有些拔尖的语调：他不能练就别练了，江家不止他一个男丁，将军也不止他一个儿子。将军府这么大，养出个顽徒废物又不是什么大事。他能练，我已经同三爷说了，江玉明日加练，把今日的训练补上。
我顿时一个鲤鱼打挺坐了起来。我的亲娘哎，每天扎2个时辰的马步，我已经全身针扎一样难受了。明天还加练，那不是要我的命吗？我第一次觉得大夫人说的对，将军府这么大，出一个纨绔子弟怎么了？我掀开床幔冲了出去，嚷嚷：娘，我不练了，我就是废物，我要做纨绔。等我冲出去后，迎接我的是戴夫人一脸的愕然和我娘那张铁青的脸。昏过去前，我看到戴夫人抱住我娘的腰，拼命的劝阻：周熙，孩子还小，不能用这么粗的门夹打。我昏了2天才醒过来。醒来时，大姐姐江锦坐在床边看着我。既然醒了，就喝药吧。她将一碗黑乎乎的药端至我面前，我撇开头不肯喝药，问：大姐姐，你有银子吗？有，你要干嘛？我要离家出走，再不走，我怕我娘把我打死。玉儿，你不能这么说话。周姨娘她很爱你的，她这么做都是为了保护你。等喝了药，你跟周姨娘道个歉，这件事就过去了。她快把我打死了，我还要向她道歉。我心里顿时觉得天塌了，娘亲要把我打死，向来对我好的大姐姐也不站在我这边。我赌气躲进了被子里。你也不用端药给我了，就当我死了吧，反正我死了，你还有别的弟弟。身上被打的地方动一下就钻心地疼，止不住的眼泪折得我眼睛也生疼。江锦没有来扯我的被子，她夹杂着叹息的声音传了进来：江玉，你知道为什么我们只有弟弟没有妹妹吗？江锦才9岁，可她沉稳的不像9岁。我心想，她又想把我骗出去，然后用1块饴糖将我哄好了。但现在我生大气了，不是1块饴糖就能哄好的。我有不止一个弟弟，可妹妹，我只有你一个。你死了，我就没有妹妹了。我宛如被惊雷劈了，脑子嗡嗡作响。我只是挨了顿打，就从男孩变成女孩了，怎么可能？大姐姐肯定是在骗我。我掀开被子探出头，要同她辩驳，就看到了那张秀丽的脸上斑驳的泪痕，然后我就知道了真相。原来我真的是女儿身。在我之后，江家只有男婴出生，没有女婴，是因为江家找了厉害的妇科圣手，4个月时诊断阴阳脉，阳脉就好好安胎，阴脉就1碗络子汤。国师说10年之内会有祸国灾星降生在江家，我是那颗祸国灾星，戴夫人保下了我。因着这预言，这10年江家无人敢生女。我娘盼着我上进，是因为她觉得我站得越高，我女儿身的身份就越不容易被戳穿。戴夫人担心自己会怀上女胎，不得不落胎。她不想亲手赶走自己的孩子，因此喝了避子汤，忍着醋意给我爹又纳了2房妾室。她心里太苦了，所以总找我娘麻烦。比起这些真相，我宁愿江锦拿1块饴糖来哄我。我沙哑着嗓子问江锦：国师，他为什么会说那样的预言？不知道，不重要。元弘3年，天下大旱，是国师求来了雨，他的预言皇上信，天下的百姓信。有记忆以来，我做过最大的坏事就是偷偷帮大姐姐养狗。我不懂我怎么就是祸国灾星了，可大家都信，我说不清。对不起。我抱着江锦的胳膊，没想好自己这句对不起是同谁说的。我好像谁都对不起。我一下子变得懂事起来。伤好之后，我主动回了教场训练。几个小男孩问我：江玉，你这么努力，是不是想做家主啊？我盯着他们嗤笑：你们这么不努力，是不是不想做江家儿郎啊？都是小孩子，受不得奚落，立刻扑上来要和我打架。我担心打架拉扯会暴露我与他们的不同，急忙道：说不过就动手是娘们儿行为，你们是娘们儿吗？他们年纪小，好糊弄。我说的斩钉截铁，他们立刻停了手。是儿郎就跟我比训练成绩，比就比，谁怕谁？我肯吃苦，女子幼年时的体力并不输男子，因此每次考校我都能拔得头筹。几年过去，渐渐的他们开始服气我。那些同族子弟到处同人感叹：江玉果真遗传了他爹的本事，别看他长得斯文，实则是条铁骨铮铮的猛汉。大姐姐听到这个传言时，表情变得一言难尽。我用一颗翠柿堵住她的嘴：大姐姐，这样大家才安心。大姐姐已经及笄成年了。大姐姐有一个青梅竹马的心上人，只等今年秋微上榜，就上门向大姐姐提亲。玉儿，你怎么办？难道过几年真的娶个女子回来？这对你和那名女子都太不公平了。大姐姐，这有什么可愁的？我早就想好了，等过2年我就跟我爹去边关，上了战场，我假装受个伤，回来就说自己不能人道。那怎么行？大姐姐急得拧我胳膊，生疼。我赶紧告饶：我假死行了吧？到时候改名换姓，再换张脸，重新开始我身为女子的人生。母亲同我说过这个事情，她心里有些不安宁，想让你早些死遁，又觉得你年纪还这么小，上战场不安全。我拍着她的手安抚道：让嫡母放心，我一直很小心的，不会有人看穿我女儿身的。可意外很快就来了。10月初9，皇家秋猎，皇上让朝臣带上家中12岁以上的儿郎，和皇子们一起围猎。不知怎么回事，表现得既不拉胯也不突出的我，居然入了皇上的眼。他特地将我叫到跟前，问我猎到些什么。我小心翼翼地回答道：2只兔子，3只竹鼠。说罢，感觉有一道目光在我身上看了寻，抬头，那人戴着玉冠，白衣飘飘，年纪看着比我爹小几岁。我猜到他应该就是谢国师。我从他眼神中莫名看到一丝恨意。皇上，江大少爷年纪轻轻，脾气秉性真不错，和长宜公主正好互补。皇帝点头道：
我回头问问常仪。皇帝笑呵呵地看向我爹。大将军，你家孩子没婚约在身吧？若没有，朕先定下了。众目睽睽之下，我爹只得回。犬子无婚约在身。回到将军府，我爹和大夫人又吵架了。你还是将军呢，怎么这么笨？你当时就应该说江玉有婚约在身。你聪明，那你说，若陛下问定的是哪户人家，又该如何回答？随便编一个。编？你说的清醒。陛下若查下来，又有谁愿意顶着欺君之罪来帮我们圆这个谎？大夫人急得团团转，指着我道：江玉平平无奇，长衣公主又不是非她不嫁，陛下不一定会查下来。你糊弄过去，事情才有转圜的余地。有谢思民在，陛下一定会查。大夫人沉默下来，过了好一会儿，她似叹息，又似埋怨：你说，你怎么就惹上他这个心眼比针尖还细的人了？我爹喝了一大口茶。我怎么知道？夫君，所以如今到底该怎么办？我爹冷静下来，思索。所幸玉儿还小，陛下只说让2个孩子见见，要上主至少得等玉儿再大些，这2年再看看有没有别的转机。没有2年的时间可等了。梅翰林的儿子18岁就上主，长衣公主要是对江玉满，我爹不耐烦道：讨人喜欢不容易，要惹人厌恶，难道很难吗？他说完这话，甩袖走了。大夫人看向鹌鹑一样的我和我娘，听明白了吗？3日后陪氅仪公主出游，你要让她讨厌你。我急忙和大夫人保证，我听明白了，我一定让她提到江玉这个名字就咬牙切齿，既要让她讨厌我，又不能让她看出来我是故意的。我娘讨好的给大夫人倒了杯茶，柔声保证：夫人放心，该怎么做我会教玉儿。她说完赶我回去。你功课是不是还没做完？还不赶紧回去补上，再贪玩小心你的皮。随后他站在大夫人身后，替大夫人按肩。娘亲平时和大夫人斗来斗去，只有关系到我的事情，他会主动在大夫人面前伏低作小。大姐姐说这是我娘和大夫人的相处方式，让我少掺和，因此她既赶我走，我立刻听话，向大夫人行礼告退。等走出了院子，我想起有东西落下了，又转身回去取。刚回到廊檐下，就听到里面传来我娘哽咽的声音：夫人，不然让我去求一求谢思密。闭嘴，说什么胡话，他那种癞蛤蟆咬不了人，纯膈应人，你去求他。大夫人院子里的李妈妈突然大声询问我：玉少爷，你又回来作甚？里面大夫人的声音戛然而止。我说：我要送给大姐姐的菩提果落下了。屋里传来窸窣的声音。过了一会儿，门猛然从里面拉开，我娘铁青着脸走出来，将3颗新鲜的菩提果塞到我手里。她转身就走，我拉住她的衣袖，问她：娘，你和大夫人在说什么？谢思明是国师吧？你认识他？不想挨板子就什么也别问，还不快滚回去补功课。在这个家里，娘亲是打我最频繁的人，我不敢多问，赶紧松开她的衣袖离开。我没有回去补功课，而是拿着菩提果去了江锦住的南云院。支开下人后，我将在主院听到的事情同江锦说了，然后悄声问道：大姐姐，我们家和那个谢思面到底有什么仇怨，让他总是这般针对我？大姐姐是家里最纵容我的人，娘亲不肯告诉我的事情，只要我磨一磨大姐姐，总能得到答案。然而这次我注定要失望了，因为就连大姐姐也不知道这里面的纠葛。母亲和姨娘不愿告诉咱们，总有他们的缘隔，时机到了，我们自然就知道了。我听说长仪公主是所有公主里面最娇惯的一个，她习惯了所有人都宠着她，刁蛮任性的紧。你想好如何让她讨厌你了吗？我漫不经心。那还不简单，她喜欢别人宠着她，我偏不宠着她。我是武将家的儿郎，性子粗犷，不懂女儿心思，也是说得过去的。一天下来，她玩得不开心，自然就讨厌我了。大姐姐忍不住笑了。也是，咱们家里就你鬼主意是最多的。要让一个女孩子讨厌自己，多简单的事情啊！我们所有人都这么觉得。3天后，我陪长仪公主出游，路过市集的时候，长仪公主在唐人摊子前挪不动脚，我偏蹲在隔壁猪肉摊前，跟卖肉的屠夫讨论怎么杀猪不会溅自己一身血。一个耍猴戏的手艺人走过，长仪公主看着蹲在手艺人肩头的那只小猴，心生怜悯，让我追上去把那只可怜的猴子赎过来。我故意曲解她的意思，将一只又丑又掉毛、龇牙咧嘴、举止有点猥琐的老猴子给赎了回来，然后对她说：这是那些卖艺猴里面最可怜的一只了，公主要把它带回去当宠物吗？我和公主到了城郊别院外，一行丘垄上的柿子树都挂上了橙红的果实，十分喜人。长仪公主诗兴大发：村岸桑枝合，林红柿子繁。我捡了根竹竿上前，啪啪啪打了一堆柿子，专挑品相不好的送到她面前，问她饿了吗？管饱。一天下来，长仪都快被我气哭了。我想她回去大概会跟她的父皇哭诉，说江玉那个人粗俗不堪，大眼的好儿郎那么多，随便拎一个都比江玉强。然而我没想到这公主是有反骨的，她没见过我这么粗鄙的人，居然下定决心要教化我。回去就让人送来一本写柿子的诗集，一同送来的还有公主亲手写的字条。你好好背下来，过2天一起去玩，我要考考你。公主还小，她根本没有对我动什么男女情思，她是把我当成玩伴了。可皇帝不会这么觉得，他只会觉得我击入了长仪的眼，便做的长仪的驸马。将军府里又愁云惨雾起来。我爹对我们说， 2个月后是先皇后的忌日，先皇后
是长仪公主的生母。陛下恐怕会在先皇后的忌日将长仪公主和玉儿的亲事定下来。夫君从哪里得来的消息？并没有确切消息来源，我只是觉得玉儿已经长大了，可以在军中任职了。谢思明为了给我添堵，一定会尽快促成玉儿上主。大眼历来的规矩，驸马是不能担任实权官职的。谢国师以为让我这个庶长子上主，对我爹来说是一种打击。那如何是好？我爹摇了摇头，我眼睛的余光看到娘亲突然起身向前走了一步，又被戴夫人拉了回去。如何是好？如何是好？接下来的2日，我看着长仪公主送来的诗集，连饭都吃不下，整个人瘦了一圈。到了约定时间，我硬着头皮出门去见长仪。走到门口，突然想起帮大姐姐养的小八狗还没喂，又折回去喂狗。刚回去就看到大姐姐拿了根骨头在逗小八狗，松了口气。大姐姐，你逗完狗记得换身衣裳，别让嫡母看出来。你忙你的吧，不用操心我和狗。我应了一声，正要转身离开，身后却突然传来江锦的惊呼：江玉，站住！我回头就看到江锦脸色大变，我来癸水了。大约因为我把自己当男子在练武场摔，第一次来癸水的时间比别的女子晚了这许多年。幸好我折返了一趟，没有让外人看到我脏污的下袍。江锦第一次来癸水时，戴夫人给他用红糖煮了鸡蛋。如今我来癸水了，在江锦的遮掩下，我回了房间，绑好江锦拿来的月事带，换了身衣裳，就匆匆出门。和长仪有约，我不能耽搁。我并不知道江锦在我身后神情复杂地看了我背影许久。距离先皇后的忌日越近，我心里越忐忑。我想过寻死，只要我死了，江家就安全了。可我突然死了，宫里说不定会安排人来验尸，到时候他们发现我是女子，江府上下就犯了欺君之罪。除非我死的尸骨无存，可到处都是眼睛。我身为大将军的长子，想要死的尸骨无存，何其地难！就在离先皇后忌日还剩7天时，宫里突然来了圣旨。我爹领着全家去大门口接旨，我手有些发抖。大姐姐江锦握住了我的手，我才发现她抖得比我还要厉害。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兹闻大将军江平远长女江锦蕙质兰心，温良大方，品貌出众，许配为太子侧妃，一切礼仪交由礼部与钦天监正共同操办。被赐婚的不是我，是大姐姐江锦。我脑袋嗡嗡作响，看着我爹领旨谢恩，怎么会赐大姐姐为太子侧妃呢？当初太子对大姐姐有意，可大姐姐已经有了心上人。每次宫宴，大姐姐都故意装作古板无趣的木头人，太子就打消了娶大姐姐的念头，转而娶了大司马的嫡次女为太子妃。现在距离秋闱放榜只剩1个月，大姐姐的心上人马上就能来上门提亲了。大姐姐怎么突然成了太子侧妃？人散去后，我跟着大姐姐回了南云院。我想问个明白，大眼朝没有姐姐嫁入皇家，弟弟还能上公主的先例。玉儿有大姐姐护着，你可以轻松几年了。我强忍着不让自己哭出来。可是韩大哥怎么办？韩平啊，我亲口问过他。什么？你第一次来癸水那日，我去见了韩平。我问他，如果我想离开京城，你愿意选择外放吗？他没说愿不愿意，只是不厌其烦地跟我解释朝廷是如何的重内官轻外国。他爱我，但也爱他的前程。我不确定，一旦你的女儿身被揭穿，江家犯了欺君之罪，他会不会同我撇清关系？大姐姐一定很难过，才做了这个决定。江锦到底做了太子侧妃，戴夫人整个人消瘦了很多，看起来精神很不好。见到我和我娘就骂，我娘偷偷哭了好几次。娘说她不是为江锦去做太子侧妃而哭，太子侧妃地位高贵，等太子登基，江锦8成是个贵妃，全家人在见到她都要行跪拜礼。娘说她哭的是女子的处境，天底下的女子不管什么身份都有自己的身不由己，世上的大路没有一条是给女子走的。只有我爹因为解除了我上公主的危机，松了口气。大姐姐出嫁那日，我背着她出门上轿，她趴在我背上，凑到我耳边说，玉儿能为江家出力，为你出力，大姐姐很愿意。大姐姐嫁入东宫后，我总担心她郁郁寡欢。我娘朝我翻了个白眼说，江锦是个聪明人，她看着温和，但身上有一股和她娘一样的劲儿。我不懂娘亲这话是什么意思，可3朝回门，看到大姐姐容光焕发的站在太子身侧，我忽然就明白了。大姐姐不爱太子，但她爱江家，爱我，爱自己，所以她就算嫁给自己不爱的人，她也会让自己过得好好的。在这之后，皇上果然不再纵容长仪出宫找我游玩，所有人都有一种轻舟已过万重山的释然，就连戴夫人身子也渐渐养了回来。我去主院请安时，她面对我，脸上甚至有了笑容，可我心里沉甸甸的，像梗了块石头。我整个人越发沉稳起来。不知内情的旁支叔伯对我爹说，难怪我家小子说玉儿是江家儿郎中最男人的一个，你看他这心性，简直和你年轻时一模一样。我爹点点头，是。江玉跟我年轻时一样爷们儿，他生怕别人会怀疑我是女子，所以现在逮着机会就把我和猛男这种人设绑在一起。毕竟如果有人怀疑魏阶是女人，大家会觉得这个人独具慧眼；如果有人怀疑张飞是女人，大家会觉得这个人脑子有病。他甚至想让我沾一脸络腮胡，但实在找不到牢固又隐形的胶水，只好遗憾作罢。
我靠着大将军长子的身份，在武城兵马司谋了个立木的职位，拼命抓了几次惊天盗贼。1年后，我成了副指挥使，然后我花了3个月时间设局，抖落出指挥使贪污的事，正指挥使被调查革职，我顺理成章升了正指挥使。所有人都说我年少有为，只有娘亲知道，这2年来我身上旧伤添新伤，没有一块好的皮肉了。我每日出门执勤，都预备着与贼人拼命。娘亲看着我那些伤口，不知道掉了多少眼泪，但她从来没劝过我。她知道我是为了什么。我原计划拖到再年长一些，和我爹上战场，然后死遁改名换姓，开始新的人生。可现在大姐姐在东宫如履薄冰，在我爹心里，女儿又不是最重要的，我必须留下来，成为大姐姐的仰仗。我给自己编了许多穷凶极恶的故事，散播出去。纵然我年纪轻轻位居兵马司指挥使，纵然我已成年，都鲜少有媒婆上门为我说亲。我打算等我20岁的时候，物色一个苦命女子，用锦衣玉食同她做交易，让她陪我演戏，我们做一对假夫妻。我打算做一辈子的男人了。对于我的这个决定，娘亲和大姐姐劝阻了几次，戴夫人不置可否，我爹乐见其成。然而我18岁这年，老天给大眼朝降灾了。才刚到10月中旬，大眼朝迎来了100年难遇的雪灾。皇帝身子骨不好，缠绵病榻半个月，僵了。太子慌慌张张登基。早被我爹打回老家的北节蛮子见大眼动荡，觉得是出兵的好时机。北节王氏亲自带兵，对大眼北方发起了攻击。我爹临危受命，同叔伯一起带着江家军阻击北节军。先帝刚刚去世，新帝根基不稳，再加上国库钱粮都用来赈灾，拿不出多少军饷粮草来。我爹出发前拍着我的肩膀：我们这一走，府中全是妇孺，在我回来之前，你有信心护住他们吗？我斩钉截铁：爹爹放心，玉儿万死不辞。我不仅要护住家中女眷儿童，也要护住大姐姐。新帝登基前，太子妃柳月失手打死了在太子书房伺候的一个小丫头。太子发了怒，将柳月打入冷宫反省。如今柳太子妃还在冷宫没有出来，中宫皇后的位置就空了出来，谁都有机会，谁都想坐上那个位置。因此，身为侧妃的大姐姐成了他们首当其冲要下手的目标。我放弃了兵马司指挥使的职务，成了羽林军的一员，又花尽积蓄打点，将心腹安插进内宫，总算松了口气。等我忙完这些，北边传来消息，江家军兵败了，我爹和叔伯们带着一支亲军准备夜袭，结果遇上雪崩，被埋在了底下，生死未卜，再无音信。北节军趁机攻城，留守的二堂兄带着军队护着百姓，连失3城，才终于在云州止住北节蛮子的进攻，僵持下来。看着哭成一团的女眷，我不禁有些茫然，难道谢国师没有说错？我真的是祸国灾星，所以才会给大家带来这么多的灾难？一双有力的手抓住了摇摇欲坠的我，是戴夫人。她红着眼睛却没哭，看我的眼神充满了力量。玉儿，你站好了，你爹出发前将江家交给了你，你在，江家就在；你不在，江家只剩下人人可欺的妇孺。我看向他，江玉，你听好，幸好江家还有你在。他在告诉我，我不是灾星，他在告诉我，他不怨我。传信给大姐姐，让她尽力转还。然后在朝堂反应过来之前，带着2个心腹快马去了云州。我需要在朝廷派人来调查之前，了解更多的情况。二堂兄江寒殚精竭虑，看到我赶来，总算松了口气。他告诉我，他在军中抓到北节的细作，觉得叔伯们的死并不简单。我想了想，换了身女人的衣服，将空大惊，那样子不亚于看到张飞穿女装。我问二堂兄，我这个样子好看吗？江听神情复杂，不肯回答。那就说明我很好看。也是，大姐姐生得那么漂亮，我又怎么会丑呢？北节人在失守的3座城池大肆抓捕来不及转移的百姓，把他们当作是两脚羊。我听说北节王的2儿子是北节王和一个汉人生的，他在北节王身边没有实权，却很受宠爱。他对汉人有怜悯之心，我要潜到他身边打探消息。我跟二堂兄约定好暗号，一旦我放出暗信，立刻安排人来接应我。江寒没有拦我，直到玉儿，小心。我们心里都清楚，江家现在是多事之秋，要度过这次难关，我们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责任要背。我混入逃难的百姓中，装作腿脚受了伤，行动不便。很快我就落到了北节蛮子手里。北节蛮子欺负我，听不懂北节话，故意在我面前笑着说道：“这个娘们嫩得很，先送去给大王子享用，等大王子享用完了，就轮到哥们儿几个，哥儿几个享受完了，再送去给拓大厨煮了。”我强忍住恶心，朝着难民中一名眉眼略微有些深邃的少年靠近。我赌他便是北节二王子，他皮肤白里透红，怎么可能是难民？我赌对了。用了10天的时间，我和他成了朋友。通过他查到了我要查的真相，朝中确实有人跟北节勾结，可他们还没来得及动手，我爹他们就遇到雪崩遇难了。我爹他们的死真的就是纯倒霉。最后一晚，我潜入北节王帐，偷到了朝中人通敌的铁证，正准备离开，面前出现了一个让我意想不到的人，北节二王子。他一改之前纯良的模样，看着我，笑里夹杂着叹息：“这么快就要走了？你们大言的女探子还真是无情呢。”我警惕地盯着他，将藏在袖子里的匕首抽了出来。要不，别回去了，留下来给我做王子妃。你有王子妃？他不过是个大眼人，杀了便是。我也是大眼人。你不一样，
你比他有趣。我心里一沉，眼前这人虽然有大眼人血统，但是他身体里也流着北劫王的血。他对大眼百姓根本没有怜悯之心，他只是太无聊了，披着羊皮拿大家取乐。我当机立断攻了上去，他一声呼喝，北劫兵朝我围了上来。在武城兵马司任职时，为了追贼，我练出一身好本领，如今正好用来逃命。冷焰火放出，江控派来接应我的人也到了。二堂哥，守好云州，我要回京了。有了这些证据，江家至少不用背着战败的骂名，可以熬过这一关了。经理比我离开时还要风平浪静。回到家，娘亲告诉我，这都是大姐姐的功劳。我离开之后，江锦做了2件事。第一件事，他以身作则，号召官宦女眷捐钱捐物，开慈济堂救济受灾百姓，为江家赢得了百姓的感激。第2件事，他怀上了孩子，这是新帝的第1个孩子。为了这个孩子，新帝将朝堂彻查惩处江家的言论压了下来。江家的儿女在任何时候都知道自己应该做什么。我换回了男装，带着铁证进了宫，铁证如山。很快谢思孔就被禁军看守起来。他对大眼有奇语之功，百姓曾对他敬若神明。这次雪灾，他几次耗费巨资做法，却丝毫没有减缓灾情，反倒是他被关起来之后，雪慢慢停了。百姓们都对他感到失望，因此新帝放心地将叛国罪安在了他身上，判了斩刑。行刑那日，他故意朗声在行刑台上预言：天不佑大眼，本是要大眼灭绝，是江大将军等人的血肉止住了老天的杀意。若要大眼无灾无难，找到大将军遗骨之日，须得大将军为亡人必殉情，否则雪灾重来，大眼生灵涂炭。新帝亲自监斩，我和大姐姐陪同。谢思义说完这话，竟然得意地看了我们一眼，灾星祸果。然后他引颈受戮，他死得坦然，因为他知道他死之后江家很快要给他陪葬。他故意放出预言，是要逼戴夫人死。他想让我和江锦斗起来，只要我们斗起来，江家就完了。谢思义刚死，就有士兵来报，堂兄江空找到了我爹他们的尸骨，已经送到城北了。士兵带来一封信，信纸上有江空的呕血的痕迹。信里江坤悲怆怒斥，他不是在遭遇雪崩的山谷里面找到尸骨的，他是在北边最高的莱茵山山顶找到尸骨的。雪崩之后，江平原等人并没有立刻丧命，有一小队北捷兵发现了他们，他们恨江家人这些年把边关镇守得跟铁桶一般，趁着江平原等人昏迷，将他们的骨头一寸寸敲碎，然后绑在莱茵山山巅，让他们亲眼看着北捷蛮兵是如何驱牛赶羊一样的占领大眼的城池，让他们亲眼看着江家军一个个如丧家之犬般倒在蛮兵们的屠刀之下，让他们带着绝望和不甘含恨而死。新帝伸手拿走了我手里那封信，朕亲自去城门迎接大将军英魂。江家现在只怕乱成一团，你回去安排准备一下吧。然后又以担心江锦太过悲痛动了胎气为由，吩咐侍卫带江锦回宫。哭红了眼的江锦被带走时，眼里闪过怨怼和了然。江锦知道新帝让他回宫不是为了保护他和他肚子里的孩子，而是信了谢思火所谓的预言，担心江锦在场会阻止戴夫人殉葬。我偷偷捏了捏他的手心，大姐姐别着急，我会想办法的。我赶回将军府，将军府门口已经聚集了不少百姓，他们有的是来见江家亡人最后一面，有的是为谢思义的预言而来。大夫人对着满院子惶惶然的妇孺高声道：你们放心，实在不行，我大不了一死，也要护住整个江家。然后他看向匆匆赶来的我，江玉，他叫我的名字，前所未有的温柔，就像我娘不揍我时那般温柔。谢思明为了自己的私心，要整个江家为他陪葬。我要你发誓，我走之后，无论锦儿如何怨你恨你，你都不会同他生出嫌隙。我要你以胞弟的身份护着锦儿，以江家子的身份护住这一院子妇孺。温柔有千钧之力，重得我说不出话来。没有人愿意赴死，但是戴夫人为了护住江锦和这一院子妇孺，她选择赴死，被谢思贡的预言杀死。总会有办法的，大夫人，我们再想想，能想到出路的。什么出路？军在身边，自然能带着我们大家杀出去。可现在江家军在云州守城，你还能有什么办法？我娘突然端着茶水上前，有办法的，主母，妾有一办法，既可以堵住悠悠众口，又能保住主母性命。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还能有什么办法？娘亲亲手给我和戴夫人斟了一杯茶，看着我们喝下。有办法的，主父，你忘了吗？天底下没有比妾更了解谢思勉的人了，他的死局只有妾能破。我眉心跳了跳，来不及反应，就见正激动地询问娘亲有什么应对之法的戴夫人，两眼一闭倒在了地上。我的脑袋一昏沉沉的，眼皮止不住的想合拢。我意识到我和戴夫人喝的茶水里被下了蒙汗药。我从6岁知晓自己身上的秘密以来，一直谨慎做人，从来没有人对我下药成功过，这是第一次。而药倒我的人是我最亲的人。再醒来，我失去了我最亲的人。二伯母告诉我，我爹他们的尸骨被送到江府门口时，我娘浑身眩速开门迎了出去。她朗声告诉世人，大夫人空有正妻之名，其实和大将军貌合神离已久。这么多年，大夫人只有一个女儿，没有为大将军生下一个子嗣，就是最好的证明。她说她是大将军亲自抬的贵妾，和大将军两情相悦，恩爱多年。大将军最宠爱的庶长子亦是她所出。她早就和大将军说好生同亲死同学，她才是大将军的未亡人。然后她悲怆地喊着我爹的名字，撞死在了棺椁前。这就是娘亲说的破局办法。
二伯母交给我一封信，是娘亲留给我的。信里她舌灿莲花夸赞戴夫人的善良，让我日后把她当做自己的亲娘。明明平日里他们斗嘴斗得那么厉害，明明她也会在私下里偷偷骂戴夫人泼辣，我从未见她说过戴夫人一句好话。她对戴夫人的夸赞全部留在了这封信里。信的末尾，娘亲写道：玉儿只希望来生这世上有给女子走的大路。然后江府办了一场盛大的丧事，所有的江家人都变得沉默。上门吊唁的故旧看向我们的眼神里充满了同情。雪灾的灾情真的开始好转，能不好转吗？春天来了，万物复苏，自然驱散了寒冷带来的苦难。丧事结束之后，戴夫人带着一罐鸡汤来看我，她并没有劝我节哀，而是将鸡汤盛在碗里，一勺一勺温柔地喂到我嘴边。喝完一碗鸡汤，我抱着她嚎啕大哭，这是江家出事以来我第一次哭。我叫了一声娘，戴夫人愣了一下，伸手温柔地抚摸我的头顶，就像我娘一样。当晚我就病了，我病了半个月，这半个月里夜夜梦到娘亲递茶给我，最后一晚娘亲和我说对不起，说她要走了，等我醒来病就好了。新帝召我进宫，他说江家忠君爱国，我爹和叔伯堂兄等人为大衍付出良多，他感念在心，想要封我侯爵，赐我府宅和田地，以为江家儿郎在天之灵。江锦拉着我的手，玉儿，除了母亲，姐姐只有你了。他想让我答应，我拒绝了。江锦想让我成爵，是为了我好，我知道，但我不能这么自私。江寒的本事我再清楚不过，他为人保守，守城的能力他是有的，但是打回北边收回失地的能力他是没有的。我爹和叔伯等人刚死，众人们念他们的好，记他们的恩，可日子久了，大家就会渐渐想起北边那3座城池是江家军弄丢的。江锦的肚子已经显怀，戴夫人找妇科圣手看过，是儿子。也就是说，江锦会生出皇长子，不管江锦愿不愿意，他只要成功活着长大，他就会参与夺嫡。被北捷攻陷的3座城池会成为江锦洗不掉的污点。我跪在新帝面前请求，陛下，我是江家儿郎，是江平远的长子，我要去云州，为我爹和叔伯们报仇，为大衍拿回失地。新帝有些犹豫，我重重磕头，不报此仇，小臣无一日能安寝。半个月后，京城繁花似锦，在戴夫人和大姐姐的眼泪中，我一身戎装，带着副将和亲卫策马向北。我从二堂兄江寒手里接过兵权，准备突围向北出击。江家人对外总是夸我，将我塑造成既有志气又勇猛的好汉，因此江家军都把我当成项羽一般的猛将。我的到来让他们非常振奋，再加上大姐姐想办法为我筹来了足够的粮草。我刚到云州7天，就带着江家军突围，将北捷蛮兵往北边赶了一程。江家军士气大振，北捷蛮子有些慌神。北捷的3王子亲自领兵迎战。2个月之后，江家军又收回一座城池。探子带回消息，北捷那边2王子隆多几次主动请缨，想要领兵，但都因为他生母是汉人，被拒绝了。北捷换了大王子领兵迎战。3个月后，江家军又收回一座城池。京里传来消息，大姐姐不小心落入御花园的湖中，孩子早产了，幸好母子平安，生下来一个男婴。新帝登基，江锦有孕时被封为贤妃，但现在江锦生出了皇长子，皇上赏赐了许多金银，却并没有提升他的位分。我心中明白，皇帝这是给大姐姐留着皇后之位，只需边关战事再添一把火，大姐姐就能执掌凤印。一旦成了名正言顺的中宫皇后，前朝后宫那些把大姐姐当绊脚石的人就会收敛许多。我和江捆商量，趁着天气暖和，将北捷蛮兵赶回他们的王庭。就在这时，我收到了一封信，一封来自北捷2王子的信。2王子隆多在信里叫我玉娘，那是我先前扮作难民时的化名。他在信里说，那日江寒派人接应我，他就猜到我是大将军江平远的那位有勇有谋的庶长子。他诉说对我的思念，说我离开之后，他才发现自己爱上了我。为了能再见到我，他没有将我是女子的秘密暴露出去。他知道20年前国师的预言，一旦我暴露，不仅我在大衍再无立足之地，整个江家都会受到牵连。一封信写得情真意切，催人泪下。我仿佛看到了那个眉眼深邃的男人辗转反侧、寤寐思服的模样。我回信道，我如何知晓你对我的感情是真的假的？我还记得他提及自己的王子妃，你若不喜欢他，杀了便是。很快隆多的信再次来了，隆多忏悔了之前自己对大衍的恶意。他说他并不憎恨大衍，他那么做只是为了得到父兄的认可。他现在才看明白，他身体里流着大衍人的血液，立功再多也得不到北捷人的认可。2王子的父王虽然宠他，但也只是把他当作小猫小狗，从未信任他。他推己及人，感叹我在大衍要隐瞒自己的女儿身，处境跟他大约是一样的。这世道容不下你和我，不如我们一起私奔，隐姓埋名过自己的日子。反正现在江家军已经收复失地，你完成了自己的使命，以后该为自己而活了。如果你不信我，我们可以见一面，我什么都不带，时间地点你来安排。他很有诚心。江凤凑过来看到了这封信，他脸色变了几变，最终说道，玉儿，你想如何？他尊敬我又忌惮我，好在他完全的服从我。这份服从凭的不是哥哥对妹妹的情分，而是这10几年我对江家儿郎的压制已经刻在了他的骨子里。安排一场鸿门宴，我要和他见面。隆多说的若是真的，他会来见我。隆多真的来了，他似真的不惧生死。我拿着匕首捅向他，他分毫不避。我手下一抖，匕首偏离半寸，他只受了皮肉伤。他看着我笑，玉娘，你现在总信我对你的心了？信了。那你愿意跟我走吗？我会待你好，我们隐姓埋名，一生一世一双人。愿意。
真的？玉娘，你说真的？是啊，真的。你选对了一个好时机，大衍失地收复，以江寒的能力，未来10年能守好现有的城池，到时候江锦在后宫也站稳了脚跟，而我也确实可以离开了。龙多不顾身上的伤口，抱着我转圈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！他看我的眼睛里似乎藏着星星，亮闪闪的。玉娘，你的选择是对的，我们一起去过属于我们的人生。我不再是北柯二皇子，你也不再是江家儿郎，我们只是我们自己。他这话说的听起来真是很让人动心。我当即跟他商量起来，最后定好5天后一起离开。我和你突然离开，大衍会把我当叛徒，北家会把你当叛徒，到时候他们必然派兵追杀我们，所以我打算带上我的亲卫队，他们一路护送我们离开，直至安全。到时候我再遣散他们。我的亲卫队一共50人，是最好的精兵良将。这几个月来，每次我冲锋，他们都随我左右，是让北捷十分头疼的存在。龙多同意了。玉娘，你想得周到。我们约在黑龙村见面，黑龙村后面有一条河，到时候我们顺着水路过了松崖江，再翻2座山，就到了西凉国的境内，我们也就安全了。接下来几日，我彻夜未眠，只会安排我离开之后的所有事情。离开前的最后1天晚上，我单独见了江寒，我交给他1箱信件，有给大夫人的，有给大姐姐的，我按顺序排好了，你到时候寄回去。他接过信件，玉儿，真的要这么做吗？我笑道，是该结束这20多年提心吊胆的日子了。堂兄，护好百姓，护好江家，二堂嫂和二伯母都很想你。我独自一人星夜出城，朝着黑龙村的方向而去。黑龙村就在莱阴山的山脚，我耳边既无鸟叫，也无虫鸣，只有呼呼风声。风声里，我依稀听到父亲江远平掷地有声地说：“有江亚军一日，我就不会让大眼乱起来。”我笑了笑，抬脚进了黑龙村。此时天已经亮了，背着柴禾的村民好奇地打量了我几眼。龙多披着露水站在村口等我。玉娘，他朝我张开怀抱，我扑了进去。他这才发现我是只身前来，问道：“玉娘，你的亲卫军呢？”出发时闹了点动静，他们在后面断后，很快就来了。龙多笑道：“村子里的船坏了，要修一修才能走。正好，饿了吧？我给你煮了粥，还有新鲜的鸡枞炒了鹿脯。”村子很古朴，因为地理位置的关系，并没有受到战争的影响。一碗热粥下肚，我周身舒坦，看着忙碌的村民，忍不住想，若是能这样过一生，应该会很幸福吧。可惜我身为江家女，注定不能这般过一生。你的亲卫军还没赶来吗？他们不会来的。龙多，我江玉陪你走还不够吗？你耍我？你不也在耍我？周遭的村民都停下手里的动作，朝我们围了过来。他们不是普通百姓，他们是伪装的北捷精兵。龙多露出他的真面目来，恶狠狠地盯着我。江玉啊，江玉，我承认我是小看你了，但你也小看我了。这次我布置周全，绝不会让你像上一次一样逃脱。没有了你，我看江家军是不是还能势如破竹？这是他的计谋。北捷一败再败，他以身入局，想将我骗出来围杀。可他太贪心了，不仅想围杀我，还想围杀我那支战无不胜的亲卫军。所以从早上等到了现在。这样吧，你将大眼的城防图画给我，我可以留你一条性命，让你做我的女人，锦衣玉食一生。你姐姐在大眼当皇后，你却不得不隐瞒自己的女儿身，在战场上和男人拼死拼活，你难道就不羡慕她吗？本王子可以让你像你姐姐一样尊贵，养尊处优，被人服侍。做你的青天白日梦，杀父之仇，不共戴天。龙多，今天是你的死期。把我爹他们打断骨头，绑在莱阴山山巅的那支北捷小队，就是龙多亲率。他为了得到北捷王的认可，做了不少丧心病狂的事情。我爹或许没有多爱我，但是他护住了我。从小到大，家里的婶婶伯娘们个个都对我很好。惨死的叔伯堂兄们是他们的父亲、丈夫、儿子。莱阴山大吉，江家妇孺不知道要多少年才能走出这悲伤。还有我娘，如果江平远没有惨死，我娘就不会被国师的预言逼死。收到龙多第一封信时，我就起了将计就计的心思。我故意对龙多说，我会带着亲卫军一起走，为了围杀我们，他定将北捷最精锐的部队调来黑龙村埋伏，而江晴则带着我的亲卫军和江家军出城夜袭北捷王营。如今时间应该差不多了。果然，很快一个狼狈的北捷蛮兵快马跑来报信：二王子，不好了，王帐被偷袭，王上等人被大眼军活捉了。如今大眼军押着王上奔黑龙村来了。江玉，你该死！龙多眼睛变得猩红，抽出身边下属的朴刀，凶神恶煞地朝我砍来。我纵然手无寸铁，也丝毫不慌。今天我未必能活，但龙多一定会死。战报传到京里，江家军斩杀北捷2王子，活捉了北捷王和另外2位王子。上至皇帝，下至百姓，都为这个消息狂欢起来。但随着喜讯来的，还有噩耗，玉儿死了。
他为了给江家儿郎复仇，为了彻底结束和北捷的战乱，以身入局，死在了一个叫黑龙村的地方。我如遭雷击，眼前发黑。我不喜欢江玉，因为他的出生，我不敢再有身孕。我也不喜欢周熙，他是江平远心底的白月光。当年周熙的唐伯父犯了欺君之罪，连累了周家所有人，周熙也因此被充为官奴。江平远为了不受连累，在周家刚出世时就向我父亲提亲。那个时候我年纪小，喜欢英雄，就喜滋滋的嫁了。后来江平远为周熙赎身，养在外面，我才知道自己是个笑话。我闹过，所有人都以为我是因为周熙怀孕了，才不得不让她进门。其实不是，周熙会怀孕，是因为我给了她助孕的药材。当时我去找周熙麻烦，她告诉我，她不想跟我抢江平远，可她想活着，只有江平远能庇护她。国师谢思佛是个烂人，在周家未出事之前就觊觎上了周熙。他信奉邪神，想要周熙做他的圣女。所谓圣女听着好听，其实是谢思礼和他徒弟的共用妓女。偏生这样的烂人撞大运，为大汉的大眼求来了甘霖，得到了君王和百姓的尊崇。周熙走投无路，只能借着江平远对他的那一分喜欢脱身。江平远忌惮我，不敢将人接进府来，可养在外面终归是不安全，因此我给了周熙怀孕的机会。有了身孕，就顺理成章进了门。男人的真心是最短暂的，我担心江平远得知真相后会恼羞成怒，不管周熙死活。于是在谢思妃做出江家要出祸国灾星的预言之后，把因果安在了江平远头上。那之后，江平远一直以为谢思礼是因为厌恶他，所以故意针对江家。我做这些不是同情周熙，只是因为我也是个女人，见不得别的女人走投无路。我没想到最后周熙会替我去死。周熙死后，我在心里发誓要保护好江玉，可我到底没护住江玉。锦儿那孩子从小喜欢江玉这个妹妹，江玉为了她去边关之后，她总半夜惊醒哭泣。如今她产后虚弱，如何经得起这个噩耗的打击？好在很快江控的信到了，江控在信里说玉儿没死，他只是借着这个机会假死脱身，改头换面去开始他的新人生了。一同到的还有玉儿的信，玉儿在信里问我和她大姐姐安，说京城是她伤心之地，她不打算回来了。她见草原女子随性又自由，她也想试试这样的人生，叫我们放心，她会时不时以新身份写信回来问安的。是玉儿的笔记。我抱着那封信又哭又笑。日子一天一天的过，我做了皇后，后来我又做了太后。我再也没见过我最疼爱的妹妹，但我每年都收到她的来信，信里她成了自由的鹰，遇到了很喜欢她的男子，他们结婚了，生了一儿一女，很幸福。幸福吗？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我再也没见过我的妹妹了。娘亲临死前还在唤着江玉的名字。我今年79岁了，快要熬不过这个冬天了。在我死之前，我终于收到了江玉今年的来信。信上他说他的小孙子要成亲了，字迹俊逸，比例矫健，就和50多年前一样，一点没变。